好，来，我们来做做题目。动脑时间，闪电五秒听雷声，请问你有多远？我们因为光的速度很快，我们通常就完全忘掉光跑过来要花时间，就等于是一产生马上就怎样看得到，那就是声音刚刚慢慢走过来，也就是说发生事情之后五秒钟声音才会到我这里来，就表示发生的地方比我有多远，比我多远，很简单吧，就是走跑这么快要跑五秒，他跑多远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好，应该很简单。帅哥美女，我们应该要找一位美女钢五来，美女叫做霹雳五号，霹雳五号多远？不是啊，1760，1700公尺，请坐下。因为光速很快，当作立即到，不用管它，就表示声音跑过来要花五秒钟。这个五秒钟会跑多远？就是速度去乘以时间，然后就1700，够简单吧？好，那下一个其实差不多了。虽然看起来很复杂，可是意思一样。人类第一次测量水中的速度是两个相距14公里的船，然后呢有个钟，然后上面有一个火药，在点燃火药的时候，同时呢去敲那个钟。那请问然后去收声音，然后看到这个，看到火药 ，OK， 等于马上对不对？然后呢又经过了10秒钟。才收到那个船那边发出来的声音，那就表示速度有多快。刚才是知道速度求距离，现在是什么？知道距离求速度，差不多嘛。啊，请问你有多少？这题跟刚才差不多嘛 ？OK， 帅哥美女，啊，速度有瓦追嘞，停车站借问。讲，帅哥男35，你的答案有多少？不会哦，你们上次很伤我的心，今天又在伤我的心了吗？啊？光速很快，当作瞬间到达，不要管光花的时间，也就是那个声音跑14公里要几秒？10秒。哎，跑100公尺要花10秒，你会算跑多快吗？啊，那不是这个不是一样吗？就是距离除以时间嘛。然后呢，14公里可以写成那个1.4×10^4公尺。那如果你要写10，后面多3个0位，没意见了，然后再除以10嘛，所以答案就1.4×10^3，很容易，很简单，基本上面的速度是什么东西的意思，距离除以时间叫做速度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就是我们的基本上的一个练习，这两个题目其实是差不多的 ，OK， 下面的练习时。跟前面差不多，可是有点不一样。它有两个声音，他就说他做个实验，管子长931公尺，在铁管上敲一下，他有听到两个声音。比较快的是从铁轨传过来的，比较慢的是从空气传过来的。这两个声音间隔2.5秒。如果你知道。当时空气的声速是340，请问你铁管的声速是多少？很简单，距离除以速度的时间嘛，对不对？距离除以速度就是时间，一个时间是空气传声的时间比较久，一个是铁管传声的时间比较短，两个相减要差几秒？2.5，就这个意思。一个是空气传声的时间，
一个是铁管传伸的时间，传伸的时间怎么算？距离除以速度，有距离吗？有，931嘛。有速度吗？你要求啊，有一个有啊，空气速度有，还有一个是你要求的、啊。然后这两个相减要等于多少？ 2.5。这样子有听懂我的话吗？我在强烈的暗示你怎么做啊，不是暗示，是明示了，这不就是明示你怎么做 ？OK， 两个时间相减是 2.5， 你怎么知道要花多少时间？速度是距离除以时间，所以时间是距离除以速度，距离除以速度就是时间，所以空气传伸的距离除以空气传伸的速度就是空气传伸的时间，铁轨传伸的距离除以铁轨传伸的速度就是铁轨传伸的时间，然后两个时间相减要等于 2.5，然后我们答案就做出来，应该很简单很容易，我们就有了。啊，帅哥美女，停车站借问 ，Number 25，帅哥，你的答案是多少？你答案是850，感谢你，你的答案叫做850。铁管传伸的速度设为 x， 刚才讲过距离除以速度叫时间，对不对？所以空气传伸的时间是距离931除以340，那么铁管传伸是931除以 x， 然后这两个相减要等于多少？ 2.5， 谁比较长？空气传伸比较长，比较久，所以这样相减要等于 2.5，剩下就是恐怖的数学，慢慢算，大概 3.9， 这没办法整除，所以大概 3.9 乘以10的三次方，就这样做，很容易，就是一些速度的基本概念而已，速度就是距离除以时间啊，巴拉巴拉巴，这里考过哦，这里考过哦，铁轨传伸的，这以前是我们举的例子，后来有考试有考哦。老师有考，就是这就是我们的练习时 ，OK， 有人有问题吧？没。